欢迎回到我的频道。然后我是 YJ，今天的日志呢，想要跟大家分享如何制作 App 里面的音效。那我现在目前使用的方式呢，是用 ElevenLab 这个平台的 Sound Effect 功能去产生可以满足我 App 使用的音效。那不同于比较多人会使用的方式，可能是 Fab 上面买素材。那这个的好处呢，就是能让你再节省一点开发的资源。那每个月 ElevenLab 都会有一定的免费额度，可以让你去产生。那我们就可以利用这个免费的额度呢，来帮我们的 App 做一些使用上的提升。那我们先看一下，目前我 App 用的一些音效结果。那像这个按钮呢，它就会有一个简单比较 Q 版的按钮音效。那我们登录一下。那到卡片这里呢，我们卡片滑动的呢，也会有一个有像翻页的音效。那在下面方的按钮就会有按钮的音效。那我还特地加了一个游戏里面常见就是洗牌的音效，来代表说现在卡片在刷新。那这是我目前已经实做好的一些使用音效的方式。那我接下来简单的操作一下怎么使用 ElevenLab 去产生音效，并且把它套用到这个 UI 上面。那首先我们就是用你常习惯的 AI 工具，那我们要产生一段音效的描述。那我这边做一个范例的示范。通常你不太知道怎么问的话呢，你可以先简单的描述说你现在的使用情境。那像在这个 Cursor 的界面里面，它其实知道我是要做一个咖啡厅收集的 App。当我用很笼统的 prompt 呢去描述的时候呢，它就会给我比较笼统或者是比较没那么准确的音效描述方式。那这种回答呢，我们先看一下它回答出来的结果。那你可以看到它推荐我的声音呢，都是比较像咖啡厅里面会出现的声音，但是这跟我们 App 在设计上使用在 UI 上面的声音可能不是那么相符。所以呢，我们需要具体的去描述说它，要用在哪一种 UI 或者是哪一个时间点。那我就接着再问他，我就把问题收敛，然后去问他说，哎，我想要在卡片的洗牌动画里面去加音效的话，你会怎么去帮我描述？这边呢，它产生了一个音效描述，那我们直接用这个音效描述到 ElevenLab 试试看。那时间我设定1.5秒，那大概是根据动画的时间来设定的。那这几个听起来都跟我想的那种游戏里面洗牌的音效都不太一样，那可能代表是我们呃范围描述的不够精确，那我就请他再帮我生成一次。那我这次补充的呢，就是从我们刚才的音效听起来呢，它就是比较像卡片分两排去往下刷的那种方式去洗牌，但我想要的应该是比较像是卡片一张一张被排放到后面的那一种。那我这次就补充一些情境上的描述，还有特地跟他说是卡牌游戏里面会听到的。
那我们再把它贴上来生成看看。那这个的前面听起来还算适合，那我们把声音调短一点。那我自己辨认的方式就是4个里面如果有一个还算我喜欢的，我就会觉得说，它应该是有机会产生我想要的东西，那我就会再试着产生看看。那时间的结果听起来好像不太好，而且它会有一些杂音出现。那我们把我们 prompt 的权重调高，这样子比较有机会去优化它产生的结果。那我觉得第3个听起来还算可以，就是我们一般比较初学者会用的那种洗牌方式。那我们就把它下载下来。那把它拖进来到 Unreal 当中，它就会自动变成是音效的格式。那在 Unreal 里面，目前我做这个 app，有发现2种去套入 UI 音效的方式。那我们打开 UI，那第一个方式呢，就是我们可以看到 UI 这边会有一个关于音效的设定，我们打 Sound，就会看到它有一个是 Press 跟 Hover 的选项。那这边你可以套用刚刚生产出来的音效。那另外一种，如果不是在 UI 的时候要去播放的呢，我们就可以通过 C++ 的方式去帮我们播放。那我这边先开启我的 C++ 专案。那我在设计，请 AI 帮我设计这个音效播放的功能当中呢，我们就共同设计出了一个Sound Manager 的一个管理类别。那我们可以找一下这个 Sound Manager，那它就会做音效的读取还有播放的一些管理。那像刚刚卡片的这个呢，就是Car Shuffle。那我目前还定义了一些不同的应用时机，那这就根据我们使用的情况，大家可以自己去调整。那在最初的呢，我们会去设定好每一种类别的类型 UI 是音效呢，要对应哪一个 UI 档案。那我们就可以打开它读取的路径呢，我们就可以打开Unreal Engine 这里，那我们找到音效档去 copy 它的 Object Path。那我们用这样子的方式呢，就可以去控制这个音效读取的时间点还有档案。那我可以在reload button click 的时候呢，去播放这个音效。那这2个方法我目前都使用。那第一个方法在 UI 这边控制的话，它的好处就是非工程师人员他也可以就是做一个 UI 设定的修改这样。它的缺点呢，就是它能改的
能设定的声音是有限的。那像一些动画的音效就不适合透过这边去播放。那如果你是透过 C++ 来制作呢，那它的好处就是它能够比较有弹性的去控制说什么时候去播放这个音效。那尤其你还要考虑有些动画制作它可能是透过 Animator， 就是 UI Editor 里面的动画界面，还是说有些动画是透过C++ 去运算位置的方式去制作，这些都会在细节上造成一些差异。最后呢，他们每个月都会有一些免费的额度。那这个 Sound Effect 功能呢，还可以产生不同的呃音效范例。那我们可以到它的网站上面，它已经有提供一些使用者常用的模板，那我们可以去玩玩看。像这个射击，如果你是射击类的游戏呢，我们就可以生成武器射击的声音。那以上就是我这周一些开发日志的分享。那如果你喜欢这样子的影片呢，可以再帮我按赞、订阅，然后支持我持续更新我的开发日志。那我们下次见。